那边。哦，看见了，哦。啊，好像貌似不会主动攻击，是不是？会。Hello， 各位兄弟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，我是老头 Old Man， 欢迎回来，终身带魔族。啊，我们今天呢要继续探望我们这个中国魔族的世界啦。那么今天要干嘛呢？我想想哦。我们上一集在这个外围已经有找到了像这些类似这些生物哦，然后这些生物打死它之后，它会出现一些终身带魔族里面的道具。那我想说到时候也要来收集一下，然后我有点想要把我这只阿根廷替换掉哦，终身带的魔族的飞行生物应该会比它强很多。到时候就是把它放在家里供奉，有没有？就照三餐供奉，有没有？就是他已经退休了，虽然他昨天，哦，他上一集才被召唤出来，但是，哦，他什么事都没有做，他就要退休了，哦，就让他在那边站着好了，好不好？我们今天目标就先去找一只飞行生物，然后再去中心岛好了。OK， 可以飞了，不过还是飞很慢哦。我先想要先让他升级，哎，那什么东西飞那么快？哇，那什么东西？我怎么一出来就看到飞天瓜牛啊？哇塞，这是虾米蛙哥啊？可不可以抓、啊？野生？哎、欸，可以抓哎、欸、哎、欸！我们今天骑瓜牛上西天啊？不是上西天，骑瓜牛飞天好不好？哇，连犀牛都出来了，犀牛哥哥感觉有点可怕。然后那边迅猛了，我的犀牛蛮大只的吧 ？Mini Boss 哎、欸。欸，他这个不能抓，他这个不是野生的，为什么他的血量这么少啊？他怎么一初始血量给那么少啊 ？What the fuck？ 哎呀，怎么突然生出一堆瓜牛啊？抓到吗？这在天空飞怎么抓啦？完了，这只跑过来了 ，Fire， 火焰鸟，火焰害鸟，不行，这个血量太多了，我没办法招架。我真的没办法招架，太多了。我嘟嘟鸟也太凶了吧！哇，不要咬我！我靠，这些终身带的魔族恐龙，不是恐龙啦，终身带魔族的生物都会主动攻击哎、欸，他们全部都会主动攻击哎、欸，太屌了吧 ！OK， 点一下我们的移动速度哦，先点个300%，飞比较快啊。需要他的移动速度带我去飞远一点的地方。OK， 有了，现在应该可以了。先不论攻击啊，我靠，连那个鸟儿都出现了，我们到底要骑哪一只好了？哇，这好漂亮哦，这一只。你该不会主动攻击吧？哇 ，so beautiful， 这个青鱼鸟直接巨大化，而且颜色超美的。算了，我们就骑这一只好了，好不好？我要带走。那、哇，他直接晕倒哎、欸！他不是这样子喂死的。哦，是哦。Oh my god， 这伤害，我要死了！各位，我要被吸啊！不要，你给我过来 ！No， 撑着点。哇，凶三小哦，把我装备弄爆了、啊！天哪、啊！哇，干什么东西？很凶哦！去死啊！在那边唧唧歪歪。我看我先点一下攻击力好了、啊，攻击力完全不行啊！然后我刚刚坏装坏蛮多的吧，我看一下。我全坏了，算了，给他全坏好啊！这是什么东西？哇，他刚全身发生什么？这是他的效果吗？欸，他不会主动攻击欸，靠近喂食欸，这是靠近喂食欸。那他吃什么？我喂他饲料好了啦。这家伙吃不吃饲料？不吃。哦，啊，他吃什么？吃这个，啊、这个不能放。哦，不要飞走！哎、欸，还有什么可以吃？吃大便吗？
有没有吃大便？还是他最基本的是吃果实，也不是吃果实啊？你到底吃什么？哦，原来他是吃种子啊！你看，吃种子，可是结果才加 3.3% 而已，太少了，太少了。好，我们这边有一个这个栗种子，来，这叫吃不吃栗种子？感觉好像吃栗种子哦。哇，这样吃种子要需要花点时间呢。我这边还有什么种子可以喂它？讲到种子，我还真没有什么种子可以喂哎。那打一下种子看看，那其实还蛮多的哎。我有这个紫色的种子，红色果酱种子。哦，给它吃这个种子，马上就起来了，对不起。可以，我直接变成它了。哇，我直接进化了。我进入他的身体里面，附身合体了，我已经看不到我人在哪里了。哇，攻击如何啊？看一下，2000，咬一下2000。哇，我已经完全变成鸟了、欸。可是这个有个缺点哎、欸，咬它好像不会掉东西在旁边，是不是？咬这只看看。我给。欸、你看他晕倒的时候好可爱哦、喔，他晕倒就是这样四脚朝天，什么？卡哇伊，卡哇伊倒在这样子。好，点一下负重。欸，奇怪，为什么负重这么低？我骑上去我无视负重，真的假的？无视负重，然后我攻击怎么点？我怎么点只有2000伤害，它是固定的哎、欸，那我没有其他能力哦、喔。站着可不可以攻击？可以，那我先把它咬死好了。我给，我给。哦，哦，有，打到了，打到了，打到了啦！原来是杀这些就会给了，而且还蛮好给的感觉、欸，哇，超棒的。不过我觉得这有个缺点，这个缺点就是我没有办法在上面拿那个。拿那个什么枪攻击啊，而且飞行速度也没多快，算了，我们还是先直接到中心岛好了啦，好不好？还是说我们去抓那只瓜牛啊？觉得如何？我是觉得那只瓜牛不错啦，哎、欸、啊对齁，哇，尴尬，我忘记给他吃传送门了，我那只阿根廷，看来我只好过去给他吃了。然后再一起传回来，哇！现场直接来个金刚，完蛋了，我的那只鸟要死了 ！Oh my god！ 快点！哇 ！Oh my god！ 超痛，会死！鸟儿快点跟着我啊！发什么呆啊？快走啊！大肆虐啦！哇，这也太危险了吧！我们家外面居然有这个。那我们这打不打得赢啊？搞罗都蛮担心的呢。还是说那只可以抓啊？好久没有抓金刚了，你知道吗？哎、欸，真的好痛哦，补下血。那靠下去那个血量不得了啊！吃传送门，来给你吃。来，我们去看一下。干，跑进来，跑来了。哦，哦，速度他妈超快。哦。哈哈，我到底哪时候才去空岛啊？来，先发制人，远远的先对他射一发，看看状况。行哦，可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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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可以这可以这可以，有，成功了成功了成功了，他停止了。阿法金刚，阿法金刚，我们好久没有抓金刚了，而且为什么他自己增加驯养值啊？我根本就没有给他吃东西，自动驯服你，可使用60秒，什么东西？增加一颗蛋。哦，哎，这个我好像以前玩过，哎，这跟进化也有所关联，对不对？几颗蛋，几颗蛋可以进化嘛？这边150颗，可以再进阶进化。哇，这个还有掺杂进化系统哦，这个终身带这么屌哦。
丢个大腿肉。他会自己生，他会自己生。然后自己会被驯养起来，哎，还是我们直接给他吃个饲料，看会不会吃？欸、会耶，加多少？有啦，加比较快啦，直接给他吃饲料好了，麻烦死了。有没有？有没有？有有有有有有，直接马上站起来比较快啊，有了吧？哇、哦，凶残呢，给一个传送门，请你吃传送门，好。啊、他的手是怎样？他的手麻掉了吗？你是不是手麻？啊，要不要帮你把个脉，帮你针灸一下？哦，不用了，不用了。哦，还帮我配音好不好？关掉。我可以在上面使用武器，伤害1000多。顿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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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呀！哎呀 ！C 键。哇，这只吸剑没功能，气扑扑的金刚，这只点攻击应该有用吧？去挑战前面那只嘟嘟鸟好了，打嘟嘟鸟，干什么？干什么？哦哦哦，还好，居然撑得住！我靠，这只阿法马，完了，我会不会死？应该是不会吧？妈，先把嘟嘟鸟干爆。再干爆这只阿法马儿，死吧！哎，死吧！那马儿在跑啦。哦，我撑得住，我撑得住。哦，塞！哇，给东西超多啊！原来是打倒他获得饲料哦。你要手杀嘟嘟鸟，他就会给你黄金饲料了。哦耶！哇啊，这只什么都没给，这样子这么的小气。我看一下我拿到什么，这个应该是 wake up， 清醒药吧。然后这个头颅一定有用。然后还有什么？这个应该是泻药。好，再来有什么东西？哎、欸，有生嘞、欸，三颗嘞、欸，三颗了。哇，这要升到150颗进化需要一点时间。那我们达到什么？好像没有了，大概就这样子。然后这颜色大变，什么5万年旧的恐龙大变，可食用。哇、哦，我吃了我也没有感觉，我变得比较强啊，这骗人你。好，先跑再说。我倒是想要把上面那个给射下来，你知道吗？那个在飞的那一只，可是有点困难。中奖，想太多了。那我天天过年，他的天空飞我根本打不到他，你知道吗？有点难啊，我觉得我还是放弃好了。算了，那一只可以再缓缓啊。我要去空岛了，不要阻止我。再这样拖下去，空岛根本就没得去了，好不好？来，去空岛之前，先帮我这只血量先点高一下，不然的话完全打不赢。点个5万好了，然后再补血枪，妈给你补下去，行。强制补血，你看他已经补到挫赛，可以。再来，好，嚯，拉这么多，准备出发，我们去空岛 ，Let's go， 都蛮一般般的、欸、目前为止没看到什么东西，哦，有一只，我、哦、靠，巨人，岩石巨人啊，毒的，哈哈哈哈。哎、欸，也太小只了吧！我想说，这个毒巨人看起来，哇，还发闪电呢！哇，会不会丢到我？哦，还好。这应该是没办法晕吧？这个，哎、欸，怎么会剑齿虎啊？靠腰，这个没办法晕啊！这家伙，这个要想办法抓、啊，应该打不死吧？
这个太硬了，这真的太硬了。小岩石巨人，这个我比较没办法。我看他敲一下那个就死了。我不要回到我这只阿哥，你是不是就晕了？目前没被回到，啊，被回到了。加麻痹值，加了麻痹值。这只怎么抓啊？剑齿虎走开啊！等一下，靠呗，这么会丢、啊，这么准啊！哇，我要看他是不是野生的，这才是重点。他的确是野生的，但是要晕他必须用大炮。哎，我先靠近看他可不可以强制，就是靠近喂食。不行。我只是想试看看而已。啊，又是岩石巨人。哎，有一只施救兽血是48000，为什么施救兽血可以这么多啊？39等而已，感觉好屌哦。有要可以装吗？好，那边一个岩石巨人火焰形态。哎，奇美拉。哎，飞龙。嘟嘟飞龙，我们要奇美拉还是嘟嘟飞龙呢？选一只。你看奇美拉跳探狗有没有？二选一，还是两只都带回去？我觉得以你们答案应该是两只都带回去了，好不好？我已经帮你们想好了。哦，我们先抓这只跳探狗的好了，先抓这只跳探狗的。来，哦。哈哈哈，没有射到啦，靠呗！干老师也差点往生啊，走开哦，都走开哦！啊，他在咬那只，你看他咬不到那边跳探钩，他把他弄死了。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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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别上来，别上来啊，哥哥！要求贵哦，太可怕了！来，来。来来来，立来来立来，这个家伙5个饲料伺候，有没有吃？加这么少哦，哇，加这么少、哦，有点小尴尬，感觉有点不够哎。有没有那种更高级一点的，吃了你立马站起来的那一种？直接丢一半给他了。这家伙也要安吧，我记得，还是不用啊？然后我们前面还是嘟嘟飞龙来，我们抓一下好了。吃的怎么样了？有正在吃，一次再加 4.5%， 没外被混得哇！看一下你吃个，感觉他会挑食，他都吃那种认为他最爱吃的那一种，吃大便啦、啊！看来吃大便他不喜欢。好，要起来了。哦、为什么他的 skin 是嘟嘟霸王龙啊？好嘛，你看这个也是要那个载具才可以。来，吃我的传送门，然后滚回家，拜！我们去抓嘟嘟飞龙。嘟嘟飞龙，嘟嘟飞龙来也，那边。哦，看见了，哦，他好像貌似不会主动攻击，是不是？会，他一下喷毒，一下喷那个破坏光线，妈的会死人，真的会，最好是一发入魂，快点。哦，有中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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哦，好你嘎，好你嘎在，好你嘎在，嘿嘿，嘎是什么？好你嘎在。好，做好了。来，嘟嘟飞龙乖哈，待会就把你带回来了。嘟嘟飞龙，等着我哈。有上来了，哦，强大的攻击力。哦哦，可以。哦哦，尾巴，哎，尾巴甩甩，右键刺刺，哎，好。嗯，飞行速度还行，只是有点吵而已，我觉得。还蛮吵的，
哦，这个声音有点大声啊。好，我们赶快过去火山岛，看他快醒来了，补一枪。哇，结果我卡住，他这个设计不是很好哦。好，没关系，最起码我可以动了。无限钩爪。哎呀，我钩爪那里没去啊？我死掉，我钩爪没了。我在这里，不要给我乱装啊！有了，好了，我们继续啊。结果该给的都给了，没有用啊。我把所有东西丢过去，看他会不会吃。我所有道具都给他了哦，他都不吃哦。这意味着我身上没有东西可以让他吃。好，拉回来。我已经不知道该怎么办了，林北照强训了。干什么东西？哦，强训之后直接可以起来飞，耶！大飞龙，右键，老样子啊。C 键是喷火，然后 AKS 键没东西。哎，那刚刚吐的那个毒弹怎么没有出现啊？毒弹是哪一个键啊？C 键是喷火，没了。哎，为什么往下飞啊？哎，为什么往下飞？没体力啊！你没有体力是这样子的、哦。哇，真是太棒了！好啦，回来了。来，把这只放一放啊。我们的嘟嘟飞龙，超级没卵用的，而且还不能降落，超好笑的。我空白键下去，它不能降落。降落了、哦！你要不要降落？我突然觉得抓它超级没用的、欸。好啦，今天先到这了。好，那下一集的话呢，一定也是去外面找，还是说我们来玩工作台好了，好不好？下一集我们就来玩工作台，看一下工作台有什么东西，召唤一下，丢一丢。好，感觉应该也不赖，好不好？好吧，那么今天影片先到这里啦。如果喜欢片的，记得左下角个订阅，右下角个喜欢或下方留言。我是老头，我们下一集啊，终身代再见面了，拜拜。